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红。据台湾联合报道呢，台湾2023年代表制大选票选结果7号公布了，缺在58个候选字中以8565票拿到第一高票，获选为今年的年度代表字。第二名呢，则是拿到6433票的淡字，前两名呢加起来刚好是缺淡，准确呼应今年从台湾人日常生活一路延烧到政治的蛋荒议题。第三名诈则拿到了4662票。票选第一到第十二名的台湾2023年度代表字依序为缺、蛋、诈、困、当、乱、转、忙、变、判、稳、生。据报道呢，缺字的推荐人是桃园市长张善政，他的推荐理由是房价攀升、有感通膨、让民众荷包缩水、农业机关失职、长期缺蛋、蛋价高涨，还显酿食安危机、企业忧心电力匮乏、影响投资信心、公安意外频出、屏东工厂大火，更让民众缺乏安全感。淡字的推荐人是台监察院机构前负责人王建轩，但他推荐淡字的理由并非蛋荒或者蛋价，而是因为政治混蛋太多，台湾完蛋，年轻糊涂蛋影响选票，政治完蛋，贪污处处，清廉政治完蛋，少子化，大家不下蛋，大学生品质低劣，台湾未来完蛋。第三名诈字是台湾大总经理林之诚推荐，他指出呢，疫后社会成为诈骗温床，台湾民众去年因诈骗财损近70亿元新台币，台当局应该与民间携手全力阻止诈骗。台湾2023年代表字大选由中国信托文教基金会与台湾联合报合办，邀来各界名人专家与达人推荐58个代表字，从11月10日至12月5日，累计25天，民众票选65043张。台湾年度代表字大选活动呢，已经迈入了第16年。从2008年到2022年，获选的代表字依次为乱、判、但、赞、忧、假、黑、坏、忙、翻、乱、易、宅、长。出席当天记者会的台湾短跑名将杨俊翰表示呢，缺字获选年度代表字呢，表明民众知晓当前问题所在，并希望得到解决，希望新的一年有足够的信心转变人生，让社会越来越好。从缺水、缺电、缺口罩、缺疫苗、缺快筛，到今年的缺工缺蛋，台湾民众最缺的其实是安全感。